难道十里红妆都拼过了，你敢不敢拼这个大粉罐？你知道这玩意儿有多难吗？买来了，哇！看2190个零件，7颗星，这快顶上一套十里红妆了。建议45个小时。哼，我不接受建议，我30个小时摆烂。开干！我这是说明书啊，之前不就2页纸吗？密密麻麻。计时开始。这是第一步所需要的零件，只需要简单的组装。我们第一个配件做完了，好好看。先做17个小花，再随便做它43组。好消息，2小时52分，我把第一页的配件做完了。坏消息是，这一步就要做76个。没事儿，一点都不难。继续，先做10个花底座，再做80多小花，继续组装其他配件，拼104个挂饰，76个挂珠子。哇，都拼这么多了，这是啥？这只是个凤凰头，后边还有凤凰身跟凤凰尾，就这凤凰要做22个，后边都特简单。继续。拼得我又热又累。第一个凤凰做完了，哇，这也太好看了，一层一层的。在此祝大家凤凰展翅，一飞冲天。继续组装凤凰配饰。11个小时50分，我的配件终于拼的差不多了，快热死我了！怎么拼个东西热成这样？你开空调啊？这咋这破空调那么费电？省省吧。你试试我新买的这个海尔最省电空调啊，1天不到2度电，省电杠杠的，开机一会儿就凉快了，风量还大，也不会对着人吹。没事开个自清洁功能，风也干净，运行声音也小，不影响你拼装。我瞬间感觉舒服多了，继续拼。开始组装凤冠，我以为这就完了。哇！天塌了！这玩意儿它只是凤冠那个冠上的一个装饰品，就那个帽子，我还没开始拼呢。谁告诉你要这么设计的呀？回答我！重振旗鼓，继续拼。这才是它真正的那个冠是吗？它下边还有一层。有歇会儿吗？我不累，特别简单。你都红光了。层数越多，安装难度越大，很难全到卡扣。继续组装凤凰配饰。哇！现在终于明白古代的娘娘为什么要争宠了，这跟谁不迷糊啊？太好看了吧？这拼完了吗？哼，你看这儿，这后边半本书全是要做挂坠。继续。先做99个挂坠，组合成各种流苏。先拿一根这个长的，套仨珠子，然后把它们锁在一起，做3个，然后挂在挂饰上，最后就组成这样。我怎么感觉一下老了10岁？还有更复杂的。我的凌晨，我要做最快拼完这个东西。加油加油！现在我们所有配饰准备完毕，就差最后一步挂流苏。你看。哇，这太好看了吧28小时30分，粉蛋22凤冠，挑战成功。在此祝福看到这条视频的所有粉丝事事顺意，还有即将高考的学子鲤鱼跃龙门，金榜题名，成功上岸。这个拼好的我就送给即将结婚的粉丝了，我还多买了一份抽给你们。咱们现在就差最后一步，加戏。